dame de be de bagayi ba chumi ni ni prasese ni yanda sula ni be dujuzi tenangi brazodrizo. Jedan raji kanamadu jedanandan beche sojeban vindrajire gubani zene tensali jedomdre zoande dedan dengi dumadan jebayon singe shile jozen tome mebay kombe fijon Tebe bari sendir zavand Sendir çancırı enyin bebe besesi Zamin bireynin eradote Çelo seba çeve namdaracı Kümi cemba dendir zavand Çabe lozi nici donjo Tanrı var meba enyin jonan brada Tune yoda jelada yoshi meda ngebra sindri soa Nyamo nyelo gizi medo si kati shaya nyibu shalunchi Kewe ngazu sambo medo vi shini peze kandri soa So zora dena nyamja ne Jero jero jobra meje ba nge den thambra jete soa Chembro jala zishi jiji lo ime no daba nan ge sanjrane Gela jove lo jge vede nyoso ngora zede soa Tedra yende jele ge gandu Chashi jebe lusun dede ba gama baye gomba tsonje sho. Oye zangye jelan soye sho namala chancho bandoye dane yasu. Tage jenye gibe sanamange rola benzi. Sangye rubra jo sangye jodan soye jonaman chanjo bodo dane gezut dage jenye gibe sanange rolaben sangye rubra jo sangye jodan soye jonaman chanjo bodo dane gezut Dagi jenye gibi sanama gel ola ben Sange rubra jo Canze anan çeci şabat Cezo yera güci sevay Geva cüze dagi cezaba Tamce dam çancu cemu Sashi buji juji medo Rejave nishi ninde genpa Tsange jindo midi buwai Rogu nanda jinla jebara jo Senje namge samba Loye jera jida Shijuan du mo di ba yi chi ge gong lo gong du su. Voilà, so. 好的。啊，那么那个声对。啊，大家听得到吗？好的。
영화 나서 나? 나 더 많아. 아주 역시 도시 장부가 아름지 총세 이름부지다. 首先 以护主金刚持波卡仁波切的化身转世仰色仁波切还有堪布东佑仁波切还有各个寺院的僧众们 还有尼寺的尼众们 还有呢就是世界各地透过网络观看这一次课程的法友们大家这是得嘞今天呢是我们忏摩 比丘尼这个春季课程的最后一天在将近这一个月的时间当中我们很幸运的有机会讲解了密觉多杰的妙行自传和无比自赞这两部传记虽然这次没有办法全部讲完 但是我觉得讲到目前为止的内容也算是都讲得很清楚了所以我也感到就是也比较讲得可以很详细所以我也感到很高兴剩下的内容可能留待明年再讲了但明年课程的时间现在还没有办法 确定但是大概和今年差不多也就是在藏历的新年之后那么这次讲解密觉多杰自传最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所有的人听众们尤其是冈桑嘎举的弟子们 包括出家在家的弟子还有佛学院的学生们那是希望你们能够对于米觉多杰不只是以前听过他的名称而已而是对于他真的身口意的这些解脱行仪能够有更加的清楚跟认识过去或许只是知道这个名字 但真正对于他并没有真的很了解但希望透过这次的课程各位呢都能够对他真的升起信心一般来说当我们在阅读上师的传记或者是 一般人的传记的时候那我们要看的不就是这个人的他的这个行住坐卧的这些生平
的一些事情，而是呢，我们应该要对于当时这个人他的整个时空背景啊，有一个概念和画面啊，然后才能够更全面的、更好的认识到这个人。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当然我自己并没有特别学习过历史啊，但是懂得的，而且懂得的也都是一些皮毛啊，这个东拼西凑的一些内容而已。但是这么多年下来我也有机会很有福气的能够阅读到很多部米芝多杰的相关的各种著作和他的教研。所以我自己也觉得对于米芝多杰，尤其和他当时的那个时代那些时的背景啊，是感到很熟悉很亲切的。尤其这次课程当中提到了很多故事啊，很多一些经过，对于各位来说大概都是第一次听到。就我个人来说吧，这次的课程讲说米芝多杰的传记哦，因为这样的机会，我觉得让我也对于噶玛巴，尤其是第八世噶玛巴哦，升起这个更大的信心，而且是一种更认识他之后而升起的一种信心。尤其从米芝多杰他的生平当中看到很多很多方面，都自己有很多地方都跟他蛮像的，所以更是很有感觉。举个例子来说，第八世噶玛巴他在刚刚被认证的时候，那当时就有东西方的两个族谷，两个这个噶玛巴候选人的这样的这种纷争。那么所以很多人不相信他是噶玛巴，那些人虽然他从小就诞生时就有各种的瑞相显现，但那些人都是视而不见。但因为这样的一个业力因缘吧，最终米芝多杰他就是在对他最有怀疑最多的这样一个团体当中，他在那个团体当中竟然得到了噶玛巴的名号，为他也举行了坐床仪式等等。因为当时噶迁答应的人都是支持，不是他，是西方的族谷，都很怀疑他是不是噶玛巴，所以他是在这样一个都不相信他的这样一个环境当中成为了噶玛巴。那么尤其最后为他举行坐床仪式，那些人呢也是在心不甘情不愿的情况之下哦，这个为他举行的。所以我觉得那些人内心其实不是真的相信他，那主要是因为那时候故事有提到嘛，不是他们大概都是怕这个第八世佛王加上抗拒的人说，哎，你不把他身作给你好看，所以才心不甘情不愿的给他举行坐床。同时呢，米芝多杰身作之后，对他最为照顾的可以说是他的靠山一般的迦叶仁波切，也在这个怀疑是被人下毒的情况之下，这个奏事突然的死亡了，圆寂了。同时呢，当时那虽然还有很多冈仓噶举著名的这些上师，像是桑杰念巴仁波切等等，但他们就只能来为法王上课而已，他们对于噶迁大营 的这样一个情况是无可奈何，什么都做不了。所以总之呢，从各个方面来看啊，米芝多杰他从小生长的一个环境就是在充满了这样子怀疑、轻视还有敌意的。如果是一个普通人啊，我想他可能长大之后就会变成是一个很安安静静，或者说很懦弱的，或者说很言听计从的一个人，甚至搞不好在这样的环境中长大，他
他可能心理上都会有些问题。就像现在有些人会说，就是现代人的一些疾病，像是焦虑症啊等等的，就是可能会变成是这样的一个人。但是你看，虽然法王米智多杰在这样的一个复杂的充满敌意的环境当中长大，但是他的这种独立自主的这种原则，或者说这种如山还是如山一般的稳固，而且他的大悲心哦，也像是水流泉源一般源源不绝，所以谁都没有办法打倒他。反而是他呢，将这些歧视的偏袒的这些旗舰呢，都这种铁牢一般打破了，而且把很多的纷争消除了，而且新建了文思和实修的床幡，开启了讲说和著作的这种宝藏。所以他是对后世噶玛巴当中，是历代噶玛巴当中可以说影响最深远的。我自己小时候也是在这样一个这样一种情况中啊，什么都不知道情况之下被认证了，就掉到了这种噶玛巴转世这样一个纷争的漩涡当中。接着呢，也就遇到了这种没完没了的各种困难和问题。所以这一次我也可以说是自己也有这样一个机会，好好再次学习跟阅读噶玛巴米智多杰的传记的时候，那我自己也得到了可以说一种鼓励，那或者受到了很大的鼓舞。也就是什么呢，就是米智多杰的自传让我体会到自己是不是噶玛巴，不管别人，重点不在别人怎么说，甚至也不在自己怎么想，真正的重点应该是自己的心不要被希望和恐惧所左右。同样呢，对于那些虚名也不需要太过于焦虑，就把它放下，然后尽量的要在自己的心中，我真的要具备升起是一个真诚的帮助别人的心，然后能够尽力承担起一点点弘扬佛教和利益众生的责任。如果能够这样做到的话，这条路应该就没有走错了。所以这是我从米智多杰的传记当中给予我的一个鼓舞。所以我想在看到过去历代祖师的传记，尤其这一次米智多杰传记阅读之后，真的帮助我在自己这一生的方向上能够更加的清楚。所以这一次就我个人来说，不就是为你们这样子上课，事实上是我在对于我自己的一种鼓励。所以有这次课程，事实上我真的非常的觉得很有福气，我自己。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昨天讲到了噶日的这个画派绘画的风格。那么在噶日画派最开始的时候，早期有大师有两位，一位叫南卡扎西，还有一个叫雅对的朱古片的，大家还记得哈？那现在大家一般的说法是就是这个朱古片的呢是南卡扎西的绘画老师，但他是不是这个噶日画派的开创者还没有一个定论。但是我们从比丘仁钦主丘的一个大日光明释论，我们昨天有提到这部论著，还有冈仓师徒的这个传记当中，还有一些相关历史文献来看会很清楚就知道这个竹果片德呢，他在噶日派开创的时候是很重要的一个人。像是四度边清和苏曼策旺昆恰这两位编辑的一个冈仓经曼，就是传承祖师传记中在谈到四度确吉兼赞传记的
下部下集，它有上下两册，下册当中就有提到，就是伽马寺哦，有一个大殿叫做耶摩切。当时呢，四度确吉讲曾见到了这个大殿，这大殿中有150根柱子这样的大小，所以是一个规模就是很大的一个大殿。那这整个大殿的壁画都是由竹谷片的，还有一个叫切崩颠的这样的画师等人哦所绘画制的。而是谁指示他们画的呢？是第六世下马巴确吉汪秀指示他们画的。所以四度确吉坚赞的传记中有这样提到。那伽马寺的耶摩切大殿的壁画呢，虽然大部分应该都没有了，但是还有一个叫做喇嘛殿上师殿当中呢还保存，或许那些壁画呢就是竹谷片德的这个作品，所以我也给各位看一下哦，我有投影。Also, Tadi kama kembali lama lagi di sini. 这是伽马寺，就是喇嘛殿啊，就是说祖师殿啊，上祖师殿的这个壁画。所以高多斯图呢，在1918年呢，前往卫藏的途中呢，经过了伽马寺，他就记载说，这个伽马寺的这个耶摩切大殿58根柱子上呢，会有这个佛陀本身，还有噶日画风的古老作品等等。那么虽然现在这个耶摩切这个大殿已经没有了，但是呢，还有这个祖师殿还保留着，所以这两幅画应该也是竹谷片德的作品。还有呢，应该是第四世迦叉仁波切叫扎巴顿珠，他撰写的第九世法王的传记当中啊，也有一段著作说，就是第九世法王圆寂之后啊，他的舍利塔的这个塑造者就是竹谷片德。还有呢，像冈仓的经幔传承，也就是刚刚之前提到的两位大师他们所撰写的传记中啊，就提到第九世法王的时候，他竹谷片德就不仅是法王身边的一个画师，而当时呢，据说第九世法王就是竹谷片德还开玩笑，不开玩笑，就是说第九世法王，你画的这个你的手法还不是很好。那第九世法王还告诉他说，那未来呢，你可要成为一个很好的一个画师。这个竹谷片德还跟第九世法王说，未来你要成为一个很好的画师。所以后来第十世法王就真的成为一位很会绘画的这样一个伽马巴。这个就是第九世伽马巴的马哈嘎拉的乐谱，你可以看一下这里面的这个他的画作画的是还不错，但是看起来也像一个小孩所画的，就小孩的画画一样。所以就像竹谷片德说的，他对方说的啊，第九世法王啊，这个有点开玩笑，对他开玩笑说啊，你的这个实在不太会画画。换句话说，你也可以看出这个竹谷片德和第九世法王的关系哦，真的是很亲切的，所以才敢开这种玩笑，不然的话怎么敢这样子对法王说？
所以总之呢，第九世法王身边的就是这个画师竹谷片的啊，他跟法王的关系是很密切的，两个人是很亲的。同样呢，在司徒边青的自传当中也有提到，由竹谷他自己提到说，他得到了由竹谷片德所画的一个八大菩萨。之后呢，之后他就司徒边青请他的一个弟子呢去临摹，把这个八大菩萨的绘画临摹下来，让他们去学习。所以现在这个八大菩萨的这样的一个画法、哦、还流传到现在。但当时的那个真本哦，就是竹谷片德所画的那个，现在应该是不知道在哪里了。但给各位看一下后来传下来的这个，就是这一幅，应该是大概长这样。它是Ascentes hiciera un lo coloreara y podemos ver Spanish 给弧度的 Spanish 给弧度，这是西班牙文哦，我听得懂的。Probablemente fue este. Hay muchos. General, the screen 맡은 것을 share screen. 아? Share screen 되는 건 맡은 한 가지 내가 직접. 아, 네. 야야. 제가 난 예색이 지금. 파트보드 아래 어떤 그 그림 소설 아니 파트보드 생화를 이렇게 그림 전통을 지금 방금 보여드린 이런 전통으로 발전을 해갔다는 겁니다. Sorry, 我是想起所有翻译的语言都出来了。把那个不能光压了。暂时抢救一下。你的眼睛卡焦了呗？得去哪？好的，可以了。好了，说到这里就算了，打，所以从上述的这些原因来看、哦、这个亚对竹谷这叫这里投影翻成昆丘庞德，总之昆丘庞德片德呢，无论他最开始是否为这个冕堂画派的，但是他在噶日画派开始之后，他就成为噶日当中画派当中很重要的一位画师、哦、那他和南卡扎西两人的绘画的到底差异在哪里？因为我们现在没有看到他们两人的真迹、哦、所以也很难以评述。但是我猜他们两个人的绘画的水平是相差不大的。这都是旗鼓相当的。那么接着再谈到南卡扎西。那这位画师呢，从这个第八世法王哦，说他是自己的化身哦。从这样的说法来看，那这位南卡扎西呢，是一位这个、真的是工巧大师。那不仅是如此哦，他而且更是噶日派的创始者之一。尤其呢，他深受这个冈仓的。噶局当中法王子的重视、啊、
所以很多重要的这些造像啊，或者说建筑、工艺啊，绘画都是他的作品。像是第那而在这幅唐卡的周围呢，是有，佛十二相成道的一些文字，还有同时呢，有一些文字记载的是佛陀的这个的功德，然后用金色的这种颜料写在了这样一个丝绸上。所以你看当时就是小毛滚出眼蜡呢，要他开始嘎日派的这样一个画风，是要他开始。后来呢，小毛滚出眼蜡呢也要他负责很多的这些内容哦。所以他跟同时呢，在加查巴顿珠撰写的第九世法王传记中也提到，那么依照第九世房的指示，在1582年在楚布寺的却康孔那么这里之后就成为第六世迦茶巴诺布桑波和后代迦茶的一个住处。那据说这里这个却康孔大殿的壁画就是南卡扎西所画的。同样在第九世房这个传记当中也提到，在1583年就是第五世夏玛巴圆寂的时候，那么他的这个舍利塔要新建，那整个这个舍利塔的这个设计建造然后还有整个的这个负责的人呢，就是南卡扎西。还有呢，第九世伽玛巴旺丘多杰，他小的时候呢，他还在学习这些经论的时候，那么就会有一些其他很聪明的僧人会一起来让他们跟法王在一起学习。那么总之在这样有一个叫姑说我明灵刚刚是解释说姑说这是姑说这是的，总之这样一个寺院，后来又它的名称叫雍大杰寺，是一个新的寺院。这个寺院是在1591年新建的。在新建这个寺院的时候呢，南卡扎西呢也奉命受到指示去绘制了很多的唐卡，像噶举川正祖师的唐卡等等。总之他花了八年的时间绘画，在1599年的时候再把这一些双运传承的各个祖师传承唐卡供养给第九世法王噶玛巴。那这个姑说奥明林这个寺院它是在日喀则的仁布县当中，在这个仁布县当中就还有这一所寺院的一个遗址。那这个寺院这个遗址当中还残存了一些壁画，所以我觉得这些壁画我们应该好好去研究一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雍大杰寺是最早这个
嘎日画风刚开始的那个时候，所以我觉得要了解嘎日画派、哦、就必须要了解一下那个同时期的这座寺院的壁画、哦、残存这壁画也给各位看一下。那剩下就是这样子，雍奥明林寺院的一个壁画。之前就变成是就是遗迹，后来就变成像是个农舍一样，但后来连这个农舍也都没了，所以后来也没有，就完全没有人保存，所以后来这些壁画呢，也就真的是现在很危险了。同样呢，在洛扎拉隆的寺院，这是过去噶举的一个寺院。这个壁画当中呢，也有一幅第九世法王啊，这位围绕噶举祖师的一幅壁画。那确定是第九世法王时期的壁画。那推测呢，也是由南卡扎西或者是竹谷片德，或者是第九世法王时期的其他噶日画派的这些画师的作品。但我觉得总之这些壁画都很重要，都是值得我们去了解跟研究的。所以就给各位看一下，这是拉隆寺院的这个壁画，就是在山南拉隆寺的这个壁画，这是第九世法王伽玛巴在中间周围围绕着主石。那最近我们还拿到了找到一个新的一部是什么呢，就是第四世夏玛巴坚阿缺扎他的一个祖庭。这是洛扎尼德寺，在这个寺院中的一个索依哦，这种一个东西，一个唐卡，现在收藏在洛扎的扎西格培寺当中。这是一幅古老的噶举传承祖师的唐卡。那对于这幅唐卡，噶陀斯图在他一个著作中啊赞叹到说：“哦，噶举传承祖师的有25幅唐卡，这是第五世夏玛时期绘制的古老唐卡，而且在这个周围呢还有这个彩，这是个绸缎布哦装饰，而且他形容到这个绘画画质的实在是太殊胜太稀奇了这样子。”同时他提到这就是噶日的一个画风。所以从这段话来看，在这一幅唐卡应该就是第五世夏玛时期的作品。而且我想它应该也是出自于南开扎西之手哦。所以之前提到噶日画风啊，就是在第五世夏玛的一个指示下创立的。而且据说平时夏玛人们也常常要南木卡扎西绘画很多的唐卡，所以我想这些原因、哦、这些唐卡可以说噶玛噶谦的最重要的珍贵的可以说是家传之宝一样吧，我们应该要好好的去保存，尤其是学习噶日画派的这些学生们、哦、你们应该好好的研究和学习。那就给各位看一下尼德寺，就是洛扎尼德寺的这个唐卡。那么这里你看到有些掉色了，因为后来据说文革的时候被藏在一个这个山洞当中，所以那个山洞有这些水滴、哦、所以受潮了就掉色了。所以以上是谈到贡丘潘爹还有这个南开扎西、哦、是噶日画风最开始的两位重要的画师，那这就讲过了。那么同样在之前比丘的著作《日光适量论述》中提到，第十世世间自在噶玛巴却应多杰、哦、跟随缅派的洛扎丘处竹谷慈林学习绘画，
等等等等。所以这里是提到说呢，第十世法王噶玛巴却印多杰呢，他曾经自己就说，在西藏啊，诗词和绘画方面，大概没有人能够比我更厉害。同时他说呢，我是观音菩萨欢喜之人哦，能令观音菩萨欢喜之人，所以我是为了绘画而降生，他有这样说过。所以呢，第十世佛王呢，他自己会绘画唐卡，而且也会塑造佛像。那据说呢，他每天都能塑造出一尊这个佛像。总之，现在的这个西方的很多的研究西藏绘画上唐卡艺术的学者，就有提到说，第十世噶玛巴却印多杰哦，他是这个西藏绘画当中非常特殊的一个人。那今天就给大家一个缘起哦，就给各位看一下。法王他所第十世法王所画的一个佛陀降魔的一幅画，那事实上更多有关第十世法王绘画方面的内容，我想可能明年再讲了，今天就给各位看一下他这一幅画。之后呢，在1664年，这个比丘仁青竺丘，就像我们昨天有提到啊，他就写了一部这个叫《大日光明》的一部著作，是对于这个佛陀的这样一个度量的论述。那这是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看到有关噶日画派哦，有关佛像度量最早的一部著作。一般来说呢，在西藏里面最早的佛像度量呢，是出自八思巴尊者，他的弟子哦，叫做塞瓦荣巴苏纳维塞 的著作，还有蒋央扎巴的一个著作，还有中登日惹便撰写 的著作，这类很多名称的，还有宗喀巴大师的弟子扎西粗生撰写的一个著作，还有这缅拉顿珠这位画师哦，他的著作有关佛像度量，叫做《如意宝》这样的著作等等，还有藏当纳的著作，还有强巴南杰扎桑的著作，达拉纳他的著作，还有大仓罗扎这个医师的著作，还有德西桑杰加措、蒂斯桑杰加措的著作。那么当时呢，就是德西桑杰加措他的一个手抄本。当时据说有两部，一个是在魏地，一个在藏地，一个前藏一个后藏的这样的手抄的这样一个佛像度量的这样一个手绘本。据说呢，这是在西藏的绘画当中最古老的，然后也是最详细的一个手绘本，有关佛像度量，就是佛像尺寸的一个手绘本。总之有很多哦，所以过去的西藏的智者有关佛陀度量啊的著作是非常的多的，我们都应该好好去研究一下，然后对这每一部著作它的是怎么样弘扬开来的，然后它的内容差异或者是怎么样，应该都要去了解。那么现在呢，国师迦禅仁波切他所收有的这样的一些圣物，所以当中就有一幅是第六世迦茶仁波切时期绘制的一幅历代迦茶巴的这个唐卡，我想这个也是出自于他的也是他的作品。所以给各位看一下，就是这一幅唐卡。
这个是可能就是这个比丘仁谦主秋他所写的，他所画的，可能是。所以总之这幅我觉得也是噶谦这个噶日画派当中很重要的一幅唐卡。同时公元十七世纪末的时候，这是第三世康珠法王叫噶玛丹增，他那个时候有一位著名的一位来自杰堆的叫造像师叫噶玛扎西，他也精通这个噶日的绘画。那他遵照这个就是噶玛丹增的这个指示，绘制了四十八幅的竹巴噶举的这个四十八幅的竹巴噶举的传承祖师的唐卡，现在呢大多都还能看得到。所以之后给各位看一下这个竹巴噶举的第一幅，四八幅当中第一幅就是金刚总持的画像。这是由雀扎西所画的啊。最后在第十八世纪的时候，四度班谦俊吉楚内，他呢对所有的文法艺术都是非常精通的，尤其呢他对于绘画的在无论是这个见解上或历史上还有在实际的绘画上啊，他都非常的精通。所以呢他当时呢也让大大的弘扬了噶日的画风。但是呢这一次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很详细的来讲解，所以可能明年可能明年呢如果我再多些时间多做一些研究的话再跟各位讲了。那我想今天课程带就讲到这里，那么接下来是这一次串摩春季课程的负责的这个寺院，他们似乎要念一段这个文字，所以请各位念请他们来念诵这样子。Om Deleksu Gyoji Dusum Gyawa Kungi Chilepa Namda Tsultum Sergi Rimboje Tukyo Tembe Rumluk Loterwang Kungi Migyo Shabla Kuipe Je Kamsum Tindo Tsukin Yungtok Tamchiki Jungle
대성상의 탐지기 틸레바랑과 야와까지 비된 배죽놀 침보 발게위 왕보 군제미 기도 지촉라 대성상이 대방군도 풀불고네 공보강이 양주 이마준도 발게위 왕보 까마바 꾸이 청와 죽된바 울겐조도 틸레왕기 도 지촉라 这是这一次主办 禅摩尼比丘禅摩尼春季课程的 这个负责的寺院、他们的一个、致谢文 在感谢法王的一段文字Lek chi me tang, tang mi ma yin ki ka ting sa mo nang wa tang. Xia yang de tang zhe wi, ka ma po ku ting, na rim ki nam tar, tung de lo zhe. Kun ki mi ki do zhe, yang zi nam pa xi yi, nam tar tang, kar mi kar ching ki ting zu, kin du la yi jing rim lo yu. Tun bi, ra chung nang ki yin nam la, xia yi nang kap, nye mi do tang, ting chi lung puk, jie chok min kun la ka sal xin, go de wa ta wa chik rim du, ku ngal zi me ki go ne. Kachi samu, lepar nang kyangwa la, donga duimi lungle, tambi chiki kulo yendo zinjin. Jiltingi kambrin boche yansu, tante pulkyang. Chidu milungbir ngakyang, detam yuwa mebe gyabal duksumdo shukpi nyame chokun, kagyubit. 중공학기 소소다는 기 공부 초기 같은 순제도 꿈미규 위치래 뭐 딱딘도 주고 순각 내사께 최기 걸로 긴도 걸와 속미여 좀이 이 시침 볼롱도 주신 박소 돈은 탈비람도 된 비치도 다가니 니모델에게 나당대 멘더 구성 톱된 대불 시와당 참소 시술 대능리 도중상의 탐지기 틀레보아르 친구 농기가빠 발리케위 원고 까마 벗고 뒤죽된 버친 거 초기 특제사 뭐 파마 디치미 군출라 같은 경당 정신 받달 퇴계 투제 퇴계 두차를 향양 벽을 증주 뒤에 미여와 소와 제집도 대바당 레나 개위 원고 초기 꾸짖게 참아 지치를 랑 쓸 시대 때나 도위 돈칭기 투기 제공 타타 빼미 흥기 두진 두교 땜바리 모체 대니기 속진 바당 돌자 함성 필립주교 조와 군당 Kepargui, Chiangwa Rinjilla, Dedam Jiwa Mepi Geto Bungtak Mabu, Dechini Ki Getne Dambaru, Nijie Wangpo Dal, Langi, Nani Hammer Kimi, Doje Chudinji Mubur Chukbe Mundo, Yang Yang Shu Shu Shu. Lal Mepa, Gewa Deni Chirap Tungjidu, Nyame Tupi Wangpo Dimbala, Cheche Tuesam Gumba Talchinde, Dupyosa Mepo Kondrolwar Shu. Jie Pagma Dechimi Kunju Chukbe Chapshude, Jungun Balpong Yishi Rabki Lingi, Kunchi Gojik Chokbe, Yelo Nidong Yishu Zaji, Dawa Sunbe, Tse Jukdung Yin, Degu Dua Chimbo Gwene, Ulwa. Hola, Lu. Ngao Tu Jie. Dadi, Menjie Piya Adi Ngen Dengi Shubi Nanshin. Hada, Shishie. 那么谢曼达现在就不用了，就是之后在念诵，我们在念诵噶举道格海的时候，那个时候在谢曼达在供到就是各自的佛寺院的佛堂上，这样就可以就可以了。那之前刚刚我有跟哥哥尼斯有提过了，那么。这一次虽然实际上这个忏摩比丘尼辩经活动没有办法举行，但是有机会讲说了米居多杰放米居多杰的两部传记，那么由巴棒尼寺为主的，就是这次负责的，还有所有的尼寺，还有那所有让这一次的课程能够圆满的所有的助缘，
那么也借这个机会哦，要谢谢各位，所以谢谢各位。好，你们可以鼓掌，虽然我听不到你们在鼓掌啊，谢谢。那么就像开始的时候讲过，本来想这一次可以把专辑讲完，但结果也没有办法这个讲完，如果太勉强太赶着把它讲完，可能没有办法讲得很详细。尤其因为我自己虽然没有这两部传记的口传呢、哦，不然有的时候没有办法讲完就会给予口传，有这样的传统，但因为我自己没有这两部传记的口传，所以我想就不赶着把它说完，所以今年讲到这里，明年再继续讲。那最近我有一些想法，一些感觉，就是我们看到过去有这样的嘎迁大营哦，它是不断迁徙的，不会一直住在同样一个地方，然后迁徙到的地方就会跟当地结下一些法缘。那这是我觉得嘎迁大营过去的甘玛巴所创下的立下的一个特殊的善巧的利益众生的方法。那而现在我们说科技发达了，网络发达，虽然我们现在身体没有办法到达某个地方啊，但也透过网络似乎也能够跟全世界各个地方结下这个法缘。所以我觉得现在来讲的嘎迁大营就是这个网络嘎迁。那这个网络的嘎迁，它或许没有这样的帐篷，也没有这些牛羊马啊等等，你就要有一台电脑，一个这个录像机、摄像机、摄像头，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有网络，这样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或许是个机缘。所以我想从今年开始，那我就会尽量的把自己所知道的比较有经验到的，然后会全部的不藏私的，然后全部的尽量的分享给各位。所以就像上一条歌有提到，希望除了春季之外，夏季可能有一个课程，但是夏季课程时间还没有确定，确定之后会再公布让各位知道。同样在中文上也透过网络，我也想透过中文呢，然后来授课，但这个时间呢也还不确定。但内容呢大概是跟修心有关，或者是跟金刚经有关，但还不确定。平常呢，如果在印度的话，我是没办法到其他国家去，而那时候只能国外的人到印度来见我。然后当时我在印度的时候，网络也没有像现在这么快吧。但现在各地这个网络都越来越快了，网速很快，所以我想就透过网络吧，尽量的跟各位讲课吧。所以你们也不用来到我这里，然后花很多的时间费用，你们就可以各自在自己的家里很好的听课，舒适的很好的听课，这样不是很好吗？那我觉得这样子你们也很方便，而且对于各位可能有一些利益。总之我就希望能够多说法，
其他没有多说了，我也是这次有些累了，所以现在没脑子也没什么想到什么了。那总之休息20分钟，然后接着大家再回来，我们就会要念诵这个啊古措。